咦，漂亮！看看这小网多好撒呀！一扬胳膊一抬手，吧唧，网都开了。下水速度还倍儿快，这网，啪叽，那就到了地儿了，真快呀！特别好撒，特别好用的一款啊，性价比特别高的一款撒网。这是一个钓好兜3.6米左右的黄金单丝机织6片拼接的小蜜叶啊，专门抓河里的什么小鱼、小虾啊、山根麦穗、小白条啊，全都能带的一款网啊，超级好用。咱们现在打的是野河啊，上的铅准，全网的重量是8斤半左右，多了吗？涛哥说这网点多了，拉过来一会儿让他看看啊。呵，哇天哪，哎呀，看看，看吧，满兜都是，而且咱们这款网做的是个大深兜啊，大兜为什么要做个大深兜呢？就是怕你逮着爆网，那鱼没地儿撑，看所以做个大深兜，逮个多大的爆网，那鱼都有地儿撑啊，而且还特别好摘网，一抖了都抖出了那鱼，噼里啪啦一抖了啊，往里头看吧，没烫泥，不拉烫泥不挂草不吸水，一抖了剩下的全是鱼啊，下边太悬了，不好抖。来，让你看看啊，哎呦，我走不动。再看看这网点多鱼啊，我上不去了。好，走，先退，我上不去。看看去啊，喜欢这款网的就咱们小黄车直接下单就行，388并包邮到家的。来，左下角小黄车啊，直接下单看看，你看看，太过瘾了啊！太好了，真的。喜欢户外捕鱼早钓，点个关注看直播吧，真过瘾的。你看看这网多的真是好奇怪，而且特别好摘鱼，看到没？一抖了网都出来了啊！什么小麦穗啊、小山根、小白条的鲫鱼都能逮啊！碰上大鱼照样拿，因为网是个大深兜。喜欢这款网的左下角小黄车直接下单，388并包邮到家啊！喜欢户外捕鱼的点个关注看直播啊！太精彩了，太过瘾了！点关注看直播吧，老铁们啊！哎，来劲了这个！这一网一大片，哎呀，这拍摄的不好拍，太好了，过瘾啊！